来试试看手机程式库，里面有这个大声朗读，大声朗读。你看这个是清净经，太上老君说清净经，他会朗读呢，国语版的呢。按这里会朗读。全文。老君曰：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名，常养万物。吾不知其名，强名曰道。夫道者，有清有浊，有动有静。天清地浊，天动地静；男清女浊，男动女静。降本流末，而生万物。清者浊之源，动者静之基。人能常清静，天地悉皆归。夫人神好清而心扰之，人心好静而欲牵之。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诚其心而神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能者，为心未成，欲未前也。能遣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外观其行，行无其行；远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唯见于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即无，无亦无；无即无，湛然常寂。寂无所极，欲岂能生？欲既不生，即是真静。真常应物，真常得性。常应常静，常清净矣。如此清净，渐入真道。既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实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能悟之者，可传圣道。老君曰：上士无争，下士好争。上得不得，下得直得。执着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唯有妄心。既有妄心，即惊其神；既惊其神，这万物。即这万物，即生贪求；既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忧苦身心，便遭着入。流浪生死，常沉苦海，永失真道。真常知道，悟者自得；得悟道者，常清净矣。念闽南语清净经为太上老君说成清净妙经之简称。自唐朝流传至今约有7种版本。清净经全文共有391字。字字珠玑，其省思善导人性，开悟正道。其重点道理乃在心性本自清净无浊，故常清净矣。和语、心经相得益彰，相互辉映，且有异曲同工之妙。引用 http://w.myblo.com/. 如果是停顿语气的话是念假，如果是代表人的话是念作驾，有这种差别。这个大声朗读在 Google Play 搜寻大声朗读，这个手机应用程式 APP。破音字就会读错了，但是还是有利用价值，还可以录音哦。这个麻烦就是荧幕会按掉，要常常在那边注意荧幕。还可以录音呢，按这个播放键，你看长按2秒，长按2秒或3秒，出现一个红点，这个就是录音了，录音啊，这个是录音。把那文字变成声音国语版的，但是破音字还是念错。那再按一下但是怕不晓得是从哪里开始录的呢？是从上面开始录吗？先按一下，按到前面去，按这个退位键。如果文章很长就麻烦了，看看有什么办法。回到前面，万一它是从中途，中途录的就不是完整，可以自己测试看看。要按下去咯，就录音咯。我录音了，你看这里在跑，还有麻烦就是有广告啊。
没有广告要花钱去买升级。这里有显示啊，录音还要多久？还剩下多少个 H 啊？按还有时间也在跑，录好了有这个声音，叮，长度显示一下，1分24秒。它副档名 OGG， 用 KM Player 程式可以播放，也可以用格式工厂转档变 MP3。你看三教经典读诵，本来是闽南语版的用的经文，现在用大声朗读了程式来录。闽南语读经，三教经典闽南语读经，可以搜寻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搜寻三教经典读诵闽南语版，我是搜寻闽南语读经。要按 OK， 然后要退出来。好用的哦，好用的手机程式哈。进手机面板下面6个点那边进入程式库，这个叫程式库啊。然后要找英汉字典，超级英汉字典有声书哦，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哦。这个程式比较阳春啊，但是会连接到 YouTube 的影片。按一下影片画面，出现这个图，这个图就是刚刚那个图，按了就会全荧幕，再按一下就会缩小。你看又缩到小小的地方。按全荧幕，全荧幕的话字比较大，比较清楚。新的手机还可以这样哦，拿横的这样晃一下，这个就是新的手机。哇，你看看，这样屏幕比较大，字看得比较清楚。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念英文，念中文，念英文，然后念中文，相关的都是放在一起。如果是动词的话，有3单线啦，有加 s 的啦，有过去式啦，过去分词啦，动名词啦，现在分词啦。另外形容词的还有副词的。名词单式复数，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如果要念完的话，继续念其他几十部的哦。念完要念，继续念，继续播放其他几十部的影片哦。要进入这个播放清单，进入播放清单。比如说播放完了，它自动连续下去播放哦。按到静音了没有声音？应该有声音的。它可以影片哦，50部左右影片都连续的播放，不必说按一下就来念声音。这是连接到 YouTube 影片播放清单。有的字会没有翻译，有可能是巴利文啊，或者是梵文的罗马拼音字啊，或者是有拼错字的，拼写错的字。
或者是网络用的那个账号的名称啊，这资料是从网络找到的那种，要用 index INDEX 点 EX 这个程式去分析，才按照字母排序产生出来的资料，还要用那个翻译软体翻译产生出这个中文。这过程要用到 ADB 型资料库，ADB 型资料库处理这个有中文有英文的资料，然后按那个西文，结果按照字母 ABCD 的顺序排序的，然后汇出，把那资料汇出才有这个英文排序的资料，然后还要利用翻译软体，机械式翻译软体翻译，结果有中文产生，然后透过那个 Excel 程式，左边那一栏放英文，右边那一栏翻译出来的中文，然后把第一栏、第二栏的选取的复制，再贴在记事本，才会产生左边英文、右边中文的资料。那用这个叫做 EXPEAK EXPRAX Speak SPEAK Extra Speak 可以搜寻 Extra Speak， 搜寻下载那个程式，过程要安装语言包呢，才能够念中文英文。一般都只能念英文，要念中文还要安装语言包哦，然后能够逐字念哦，中英文混读，然后用萤幕录影啊，用 WME 啊 ，Windows Media Encoder ENCODE 啊 ，WME 微软的编码器，用编码器搜寻 WME 编码器，下载编码器，然后萤幕录影啊，选择萤幕录影，还有声音的话，你看就录出来就变这个影片档，要送上 YouTube 网络电视台，现在送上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经过这么道关卡，才产生这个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影片档，还在做那个手机 APP 程式，如果搜索 EGO APP。EGO 就是那个 easy 哦，那个音简称啊，简写 EGO， 搜寻 EGO APP， 然后到那个网站去做这个手机应用程式 APP 线上操作哦。为那个自己以前有学过网页程式码的，就很容易操作出来。然后做好了会送到电子邮件，再到电子邮件找那个超链接下载以后再存到那个手机电脑用 USB 线来连接，存到那个手机资料夹，自己知道可以找得到的资料夹，然后再操作手机点按出来安装，安装以后拉到桌面操作这个手机程式 APP。
这个遮到这个就是那个操作面板要向下拉，向下拉才不会遮到字。这是录影的时候，也许是被这一条线遮到的，被这个时间显示器这个遮到了。你看，被时间显示器遮到，按一下就可以。没有念的可能是换文或者是发力文，或者是两个字结合在一起，没有办法辨识，或者是那个网络用的名称，或者是有拼错字的，那就跳过去吧，好像隔岛要进那样跳过去吧，没有办法十全十美，可以用的就用了。像这个就很好用，是这样。免费的，欢迎大家订阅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现在要来看另外的手机程式 APP 了，要按那个播放清单了才会好用啊。手机面板下面那个6个点，按进去，程式库内容很多种。我这个是 EZO APP 那个网站制作出来的，你看那个面板都有个 ZO， 面板都有 ZO 都是我线上制作出来的，有这个 MP3 player 的，到场的歌到歌啦，也同款的啦，声音转成格式工厂转成用格式工厂那个程式可以去下载，转成 MP3 档案，要送到云端硬碟，然后有取得超连接，连接制作手机 APP 的时候，做那个超连接，连到那个云端硬碟资料夹，一点按那个程式，一点按那个档声音档就马上播放了 MP3 档的，网络使用可以一点按就马上播放，真的好用。手机操作都会好掉了。如果不进入程式库操作，要点按一下放到那个桌面。你看，这个都很阳春啊，早期制作的很阳春，简单明了，就知道按那个超连接，按 MP3，你看到那个云端资料夹，一点按就马上播放，一点按就马上播放 MP3 档，一点按就会马上播放。很多人道亲了，归空后都身软如绵了。很多道亲前显，你看到道亲前显归空后都是身软如绵，身软如绵。有的佛教徒都反对放到冰库里面，放到冰库里面说好像下冰山。但是如果大热天虽
身体不会腐臭，那就是很神奇的。一贯道道亲友的，与以往的浅显有过的。归空以后，冬不腐臭呢，夏不停，夏不腐臭了，夏不腐臭，冬不挺湿，就是不会硬邦邦，还能够生软如绵。夏不腐臭就很不简单了，冬不挺湿，冬天那么冷了还不会僵硬，还能生软如绵，真的是很殊胜啊！联合报这个报道这很早呢，好像是民国76年的报道，现在107年了呢。你看那么早就已经会报道归空后生软如绵了。这个资料是可能是花一崇德单位的浅显的殊胜事迹。MP3 档案一按就马上播放，也是可以到达网络红海。好，来这样，来连到网络电视台啊，搜寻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欢迎连接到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欢迎大家订阅哈，内容丰富啊，有那个闽南语读经的，有道场教育的，社会人文教育的，有资讯管理教育的，有艺术人文的，应用艺术的，电脑应用资讯的，就是参考佛教五明之学了。五明之学，中央用5个方位，中央内明，佛学宗教，佛学内明，明是智慧呢。菩萨学法要在五明处呢，东边医学医方面，西边科学工巧面，修道古老化，办道要科学化呢。办道要科学化，用到手机 App， 也用到网络电视台。要办道科学化呢，网络红化呢，修道要古老化呢，三纲五常呢，四维八德呢，孝道呢等等的，叫道之宗旨。那理应大同篇呢，好好的修呢。南边呢语文学，声明声音的声明语文学，北边音明原因的音哦，逻辑推理哲学的音明。你看，要学五明之学，度化众生呀，有这个五明之学，有佛学、宗教、哲学，有医学、有科学、有语文学、音乐艺术等等，好多种，还有逻辑推理、理哲学。你看要学那么多科，学校的科目有国文、英文、数学啦，自然科啦、社会科啦，就类似这个。还要注重身心灵的和谐，儒家注重人际关系的和谐，五伦嘛，就是人际关系，所以儒家注重人际关系的和谐，道家注重心灵与大自然的和谐。道家的那个观念就是环保，心灵与大自然的和谐。佛家的是我们内心内心情感跟理智要和谐，才不会自杀呢。内心情感与理智的和谐，要转八事成四智转染成净啊，转凡成圣是儒家的说法，格物致知啊，转凡成圣啊。佛家说要转染成净啊，转八事成四智啊，要断惑正真啊，断
见后失后，尘沙后无名后啊，要断后正真啊！那赶快求一贯道三宝心法，然后可以学五大宗教的，到世界各地都可以传道啊！道是超越宗教的。欢迎订阅社会乎网络电视台，播放清单内容500多项呢。播放清单有推荐好资源的，有福利服务的，内容很多啊。你慢慢的看，可以看很久。台湾寺庙的啦，健康的啦，闽南语读经的啦，推荐好资源的啦。你看台湾寺庙累积很多了，2000多部影片。闽南语读经的还有很多呢。你看读经影片，也有讲经影片，这个讲解《金刚经》啊、六祖坛经啊，或者是闽南语啊。你看电脑程式应用啊，儿童读经师资培训教育啊，内容丰富，欢迎订阅。还有创业研习资料浏览的，渡人专题影片的，想要渡人，要快给人家看影片，可以来参考这个播放清单，渡人专题影片。还有素食上庙饮食料理的，还有道歌的，还有很多有的还没有放上去。还有启慧班啊，或者是成全班啊，艺术欣赏啊，还有国术的了。你看还完整，很多种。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还有万英汉字典呢，万文的英文、汉的中文，然后是用浏览方式的。还有庙会影片也都很多礼仪影片，讲信班、庙会花车、一格车画，我看到寺庙艺术。名人演说了看到总会的活动了，老人关怀主题研究了，内容很多了欢迎订阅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认识上帝这个影片，你一点按就播放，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欢迎，可以。认识老母娘天上帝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用全屏幕看的话，会很清楚。还有这个那个全屏幕，新的手机可以这样转90度，然后抬高一下，它就会屏幕全屏幕你看这个文字从左到右字就比较大，它就看得比较清楚。按这个呢就有声音了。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乎？为大伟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孔子、孟子思想中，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一先苦其蓝色的字好像会模糊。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所以动亲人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大。再来看其他的手机程式 APP 啊。注意看手机程式 APP 要用那个健康资讯查那个素食馆的。你看24小时求救求援免付费电话0800788995，还有1995要救救我，还有那个你看
中药诊所的，中医诊所的，中医诊所的，你看，按下去就会播放。哦，中药诊所。你看下沿红毛错3脏事负责人严先生，免费帮人家治重症啊，用中药免费帮人家治病重症啊，治疗重症啊。东影陈老师那个联络电话最后那个字3改为7，3改为7啊，他有跟我说过。你看，要求到了啦，欢迎来爱香佛堂求到了，或者是来神元山庄义和圣堂求到了。要设计在手机 APP， 然后有连接，有影片，有那个代表的画面，有佛堂代表的画面，有住址电话。你看中医诊所啊，你看心灵沉浸大家医科诊所都有。这是新国高中毕业校友，优秀校友。哦，要听那个有病的话，听大悲咒、药师经。后来要听那个北管演奏。哦，听北管演奏，你看布袋内田庆和弦北管演奏。哦，在南昆生百年大教呢，台湾第一大教了，台湾第一大教。有演奏，或者是听那个，你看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哦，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也可以听那个桃园和乐轩哦，在安昆生戴天湖演奏的北管音乐哦，声音很大呢，声音很大哦，要注意哦，声音很大哦。哦，很高亢，声音很高亢，这叫北管呢，北方的北管呢哦，声音很高亢，南方的南管，福建泉州的。相对来说，泉州的南管也是比较柔和，南方南管的音乐比较柔和，北方北管音乐很高亢。庙会或者是宗教建教大典的音乐都很好听。按一下它就会给你念。按新的手机转一下90度，然后抬高一下，它就会变成这个大荧幕。从公庙从公庙来说已经很近了，有的旧房子都不见了。现在好多好资源呢，你看这个好资源，欢迎来看的这个影片，好多好资源，很讲艺术的哈，好多好资源。它这个荧幕都会按掉，欢迎订阅社会服务网络教室馆，欢迎订阅社会服务网络教室馆。再来看其他的，找素食馆的，找素食馆的 APP 啊，找素食馆的 APP 哦，这好多 APP 学语文的哦，学英文、学日文、学韩文，你可以学泰文的，学越南文哦，
好多，还有维基百科也有嘞，英汉字典的也有嘞，还有文本扫描的嘞，哦，还有文件变声音的，大声朗读的，还学台语的，你看台语，荧幕录影的嘞，哦，还有万年历嘞，哦，你看，还有字幕机，还有所有语言翻译，哦，内容真多啊！哎呀，请看这个 G Food，G 的 good 啊 ，food 好的食物，素食的啦，哦，查那个素食的，人家整理好了，全台地区哦，素食商店哦，都整理好了资料，透过那个手机 app 程式按连接。要按那个蓝色的字啊，按进去就会有连接资料。有的连到 FB 啊，就要先有注册 FB 哦，才能够继续看详细的内容。哦，你看这么多呢，从北中南，哦，你看那么多的素食馆的资料啊，人家小杰哈很用心的整理了很多素食馆的住址的资料，尽量。那用手机操作，马上可以超连接。还有电话，还有住址、店名，有些可能关掉的时候要先确定。你看，要看的话可以看很久。有那个超连接的蓝色的字，超连接的按进去看详细资料，或者是点菜啊。你看那内容丰富啊。这就是找素食馆的了，找素食馆的手机程式 APP 啊，搜寻 G 大西 food G 大西 food 已经送上云端硬碟哈，可以下载。这个手机程式 APP 已经送上云端硬碟，云端的硬碟可以免费下载。你看。素食馆资料之后，还有5家精神食粮免费手机程式 APP 下载。你看 ENG 大写 CHI，ENG 就是 English 的简称 CHI 是Chinese 中文的简称了，然后加个 DIC 的 Dictionary 就是那个字典了，然后 YouTube 影片的。哦，这个刚刚有看了那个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哦。你看这个砍入程式码，在手机 app 也可以用，按进去就是播放影片，然后你要找台湾图书馆哦，台湾图书馆好多资料保障，电子档案全部开放哦，数位资源，还有自建的资料库哦，研究台湾学的，在这个自建的资料库，电子资源查询系统，台湾学电子资源查询系统。内容真的丰富啊，这是宝藏啊！连故宫博物院那个都可以拍照啊，故宫博物院宝藏哦，图片还可以免费下载，好消息啊！然后你要看台湾寺庙的影片合集哦，南北管演奏，或者是闽南语读经的话，闽南语读经影片合集，还记得哦，搜寻 G 大喜。food G 大喜 food 好的食物是在讲那个素食，熟悉的素食。那重点放在查那个全台湾的素食馆资讯，那有附加这个闽南语读经的啦，庙会音乐的啦，台湾图书馆的资源的啦，超级英汉字典有声书啊，内容丰富啊，还按进去。按进去就播放影片哦，闽南语读经哦，按一下，我按一下，这样画面觉得太小，再按这个，不对，已经整个画面都是它的，转90度，来一下，你看文字就变这么大了，这是闽南语的哦，闽南语读素书啊，
闽南语读经哦，要学闽南语的。你看这网络有时候不顺哦，就是跑得慢，或者是一看到那个有错字啊，那个录影的时候有看到有错字，要更正了，所以就声音就停下来。影片都还在做，这个就是闽南语读经哦，那个字哈，闽南语不知道怎么念，要记得去查那个台语儿，要 Google Play 查台语儿，台语加一个儿子的儿，台语儿。哦，那个会帮助你念出那个字的台语闽南语的音哦。哦，好棒好棒哦！有这个好的工具要好好用。台语查闽南语发音的那个手机程式 APP，叫台语儿。那些学基督教圣经的也有声云呢，圣经的声音档，它是连接到那个云端硬碟。如果是 MP3 档，一点按就马上播放。圣经的声音档都可以这样用，圣经都有闽南语的呢。闽南语读圣经的，这个是45经的中华传统文化的呢，闽南语的哦，闽南语读经啊。我们学习了什么呢？闽南语读经啊，超级英文字典有声书啊，字典，还有查数学馆的，还有查那个红华 MP3 啊，还准备查那个什么，还有找那个诊所的呢，急救的、救援的联络电话，还可以做什么？一旦到网络正式查的，还可以做。要找人家这个雇人家求一份到生活新闻，用到那些文章连接就可以做，或者是还从给单位政府书院提供了很多在国外开发遇到的一些输送的事迹的那个影片，还有赵子龙求一份到生活新闻，三个名将赵子龙啊，他做神明啊。气吞仙啊，还要求一份到啊，因为他那个任期有结束的时候啊，他就想要遵守任何的土啊这样子，他要求一份到上岛新河，超脱六道，连环的送苦。那在南屏山呢，跪的叩头，叩到都流水，跪拜叩头30天呢，叩头都叩到头破血流，诚心感动，济公罗汉。结果有求一份到山岛新河，好像是发生在20世纪末的事情，在东南亚中心火场查到，在网络上就可以看到他结缘的新闻呢，有人用那腾讯软体也送给我们群主的看呢。偶尔就用那个赵子龙的结缘信文给那个认识的朋友看，向他们要赶快求一份到山岛新河，要躲劫避难啊，红星化及遇难成行啊，重要将来500年圆满后，悲痛以后生软如绵啊。如果没有亲口修办到啊，可能到弥勒外院有亲口参与修办道，
可以到弥勒内域，是好的修道修好的修行的地方啊，比较容易快速成佛。将来灵性回归到老母娘嘛，老母娘李天呐、故家乡李天，无极李天，祝福大家成功。欢迎订阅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欢迎订阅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